浮棉、背篓和胸罩，好，刷这个。浮棉、飞龙、凶爪，飞龙是什么？啊，飞雷飞龙龙种。哦，飞龙，飞雷龙我直接简称的。哦，飞龙。飞龙。那雷龙呢？就雷狼龙啊，就很顺口的念出来。哎呦，啊，跟你讲，驯龙，不是都有了吗？的凶爪龙大军，哦，你们有吗？我看网友哎，我今天有打到，大家都有了吧？对啊，我记得那时候是我们在巨魔打的哎，对啊，我去刷别，我唯一记得就是这个，去跟人家抓那个调查的。哦，我们也进的任务没了，好吧。哦，干，这个天气喝水真的，好凉哦。对啊，都不用冰了。小气鬼喝凉水。啊，不是力战的，如果力竭次数比较少，也算吧。有，也有啊。你就是时间跟力竭次数少，这个是前提条件。啊，力战的话只是更难打，那个会多加一次那个出现几率。晚听安安。我以前就这样刷出来的、啊，打力战泥鱼龙，跑出大金黑角龙。都迷你飞嘞，大影啊，大影的浮面。好，重来。飞嘞，应该我早就有了吧。啊，浮棉没了，我应该还有一次。虫子，哇！夏侯惇，安安，夏侯惇，呀，三国名将，吃眼球的。对啊，没有眼，眼睛瞎掉的，好像是右眼还是左眼来着？右眼。我记得当初介绍是因为。右眼被啊，右眼被戳，被剑戳瞎，然后被那个关羽啊，啊，结果他好像直接拔下来吃了，对吧、啊？那就是从以前就知道眼球是很好吃的部位、啊。嗯，那父母所生不可弃也。那教主，我问你一下，那个 FB 星星要抖十颗给你，你具体收到多少颗？嗯。我那天问他是说不会跟我们抽成，所以我们是你们抖多少我收多少这样子。只是星星是换算就是另外比较好看的那个啦，整数还是怎样的？就比如说你可能只是抖十块钱啊，星星显示一百块，我们看起来比较爽，感觉是这样子啊。调查蒙牛龙，爽度够的东西。对啊。所以驯龙不用了，对不对？驯龙不用，不用了。那驯龙你就不播。浮棉龙，浮棉龙。哎、欸，等一下，这个浮棉是啊，大意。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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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嘟。没了。尾鱼眼睛超好吃，我以前大人就叫吃眼睛，然后所以每次半桌还是这样就挖眼睛给我吃，可是长大后就不敢吃眼睛了，就眼睛好恶心。是，你可以去吃羊眼睛啊，好吃哎、欸，脆脆的。真、嗯、假的？羊哎、欸，我连羊肉都不敢吃了。哦，你不吃羊肉？羊很可爱、欸。我不能接受眼睛。啊，这我会反胃。
要觉得它是眼睛就好了，就跟吃给南博大一样。哦，我剩两只浮棉龙了，没浮棉调查了。又是个崩，哎，崩票。参加任务，承接任务。浮棉没了，还可以刷猎人的梦啊。嗯。刷轻一点。捕获浮棉。现在在刷雷狼。哦，奇力。奇力不用。冰咒。这什么？哦，出现了。感谢杰云200颗星星，感谢你。快八点嘞，还有16分钟啊，怎么了？好，我怕你刷出来进去来不及打。没关系啊，我就人过去，我们继续打。OK， 可以。这无伤大雅的事。没有出现的，我看一下后台哦。我大概算过了，一块钱是两颗星星，对啊，差不多啦。感谢杰云，感谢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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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所以说刷大小条件是其中一个必须要有，其中一个还是两个都要要？什么两个都要要？哎、欸，有一个算一个吧。哦，那我就是几率会往上，一直往上开啊。对啊，就是你开条件越坎坷，出现几率越高。哦，这个怎么两个都要要？20分钟两次。有一个对，就20分钟两次，一次力竭，然后又是狩猎一次三只那种，出的几率超高。我应该是没有那种连续的。因为都被我三关了，对啊，可惜了。不然你可是大小金的达人呢、欸。因为那时候没有想到说这个城市这么快就出来了。呀，红莲爆莲还是随便说。你要跑台了，没关系。跑完台再回来就好。多跑。哦，等一下 HT 你是继续刷柱子吗？应该会吧。迷ったらくてみゃ。我曾经有经过艾波一次，我听到那个很诡异的吃饭声。什么吃饭声？他在吃那个吃饭呢、啊。嗯。那个声音很像那什么？不太好，我不知道要怎么描述。我那时候经过，听到他的声音。所以婉婷叫陈叶啊。好，如果下次记得的话。不大姨的红莲暴玲珑。那。暴玲珑。里面还有一只啥？还有爆水龙啊！伊莎，调查。金九力秀。哎，对啊，我的。嗯。哎，这样不算。我的草啊，那个植物。对啊，你只要没有狩猎成功就不算啊。在那张地图不要过太久，或是去采集都不算。嗯。嗯，爬去了。没了，刷完了，什么都没了。什么都没了。不知道，我只知道那是杰克的杰而已。
过你们也很好笑哎、欸，不是也很好笑，就是你们那边都会有，比如像捷克捷运嘛，然后可能云越跟云越的那叫什么啊，狗的，就是取跟他们也有关的 ID。啊，反正兔窝这边就好像没有会取说什么烦什么烦什么的，如果取的话，应该是被我骂死。烦死人。爆竹，龙岩龙，龙岩龙没有小金啊，随便。你们应该不太需要龙岩龙吧？没有，旧时代的我们都有了。旧时代的都是需要，是国旗，就像我。国旗，国旗。啊、干嘛啦？啊！我的手法差点自杀。可恶！怎么自杀？你赶快自杀、啊，加入我们键盘党啊！键盘党，就他自杀，他也会买新的手把。不会啊，今天、欸、他至少今天会用键盘玩。不会啊，我还有一个逻辑的。摔摔啦！如果阿贝叫凡杯的话，骂死他，骂北七。之前真的有个叫凡茶的，我快骂死他了，想说。就跑来我的粉专，跑来我 FB 私讯我，因为那时候我还不认识菜渣。他说：“凡心你好，我叫凡茶，跟你要个凡字，可以帮我画图吗？”之类的。然后干，很熟、哦，就不想理他。可是他一直密，一直密，一直密，密到后面我，他就说：“好了好了，看他好可怜，我帮他画个图而已。”他就人设是什么嘞？背着书包，然后有翅膀，然后又有镰刀，又有一大堆东西，画完字给他。然后他就很开心贴上去，隔天他要换名字了。哎、欸，对吼，没拜，评价没拜，就很白痴啊。然后过一阵子看到他又换人设，我说傻小，他还在寻找自己的方向啊，对吧、啊？我就想说，因为他的配件实在是一大堆配件太重了，实在是很不想接，可是又怕伤害到他。国中小学的心灵，刘展龙太善良了，一次力竭。对啊，是国小生。你们都有红莲暴力龙了？有。然后他自拍照是胖胖的小男生。刘展我没有啊，刘展我缺大的。然后嘟着嘴巴，用笔叶的方式夹着嘴唇那种。月月月，就。手比叶嘛，指甲朝外，然后夹着自己的嘴唇那种，有画面吗？没有，都什么？嗯，很像。我不讲话。哈？什么东西？我听不懂。没有，没事。可待机的是呢。敢不敢出一只雷狼大金给我啊？拒绝。又被丢包。流产大雨。我要大金啦、啊！你问他、啊，不要问我。就你们现在嘴巴嘟起来嘛，然后比个叶啊，只是叶的话，指甲是要朝外，指纹要朝内，然后你们就夹着自己的嘴唇啊，就这样而已啊，很难吗？你们的雷二应该都有小了吧，小金？有，我看一下，我一定有啦，成就拿到了，有啊，我有小金，好，那我就自己去杀嘛。我有了啦，我继续刷、啊。我只差大吉。嗯。
直插睡孔啊。最后一个。又被丢。又打了，被你拿。好，什么都没有。调查最后一个，没有叫。就4点后见啦、啊！好久、哦，哪会久啊？力战的龙刷个20字不到就回来了，哦、是不是很快、啊？那平均列一只10分钟的话，没有哎、欸，可恶！我是觉得如果都是用侧甲，应该是差不多吧。可是其实那时候看你用侧甲打伤害，竟然是输我哎、欸。这个重点是一定有伤害，是有伤害啊，只是一直晕在地上打、啊。你在笑什么？我拿一个没有升级的武器打他也是有伤害啊！靠腰，好白痴哦、喔。那重点就是有伤害，电脑之类。我丢尖锐石也有，这样吗？对啊，我整场丢石头我也有伤害啊。雷恶龙，大蚁种，后面会在大蚁种吗？对不对？会，后面是古代跟大。满恶龙，吃力劫。将军安安。在隔壁哦。没有，斩龙角龙。嗯。从龙中归来。发出救难信号，然后觉得自己跑掉这样子。可以。可以。把这个让给需要的人。就发现是高端的跑来帮新手打。就发现什么人跑了。自己一个人打，丢包啊，黄鹿恐暴龙，还有啥战斗？会有痛击体术吗？有啊，有哦。光的配装，一配装就需要你3颗、2颗。哦，那么垃圾啊！好爽哦！你怎么不下地狱啊？是准备了啦，还没而已。快了是吧？估计是下地狱的份了。这辈子要上天堂已经不可能了。你们黄鹿差有他有大金哦？都有了，都有了。嗯，都有那就算。我看一下哦，整理一下。浮棉、冰牙、碎龙，那这个就这3只了。好好哦，好少哦。哇，浮冰碎哦，太好背了吧？碎掉的浮冰。不用好啊，都自己偷打、啊，然后再怪别人啊。对啊，只要你们没有的，只要我没有的，你们都是偷打，因为超自私。干嘛这样？龙流斩，我记得我有留碎龙给你啊。哎、欸，你是不是双翼风飘也没有打、啊？有了，那个有啦，上次你有。嗯，刷到叫我进去打哦。调查管理，碎龙，金火等魔物，35分冲两次力。哇、哦，这种也是有机会啊。有啦，我有个碎龙，晚点再开。我有留一个。我现在在刷雷狼啊，刷不到。雷狼，两个人互刷。雷，而且是连续狩猎。雷狼龙还是雷狼鸟？雷狼鸟是怎样？雷狼龙啊？
哦，黑狼鸟，白痴哦，我又看错了。我想要雷狼鸟是怎样？为什么会有这种又有东西？他都飞雷种了啊！我都飞雷种了，我有个雷狼一次力竭啦，晚点帮你看看。我现在在刷一次力竭的雷狼啊，你刷不到了。有两个哎、欸，一个是紫的，一个是金的。好，我先过去了，拜拜。拜拜，拜拜，结束游戏。看完这个。好了，我们要准备玩麦快步咯。玩靠呀，我还能离开啊。错改标题。标题 MINCRAFT。感谢老居的星星，感谢你更新资讯。哟，应验修补，哎，怎么上面的没下来？不知道，我也不知道，大家都不知道。我想开台喽，开台喽。嗯 ，IP 就不管了 ，IP 一样。哦，好。我也要开了，不管了。开台。声音是不是有点远啊？啊，真的假的？回来，繁星回来。我开台了，我也开了。很远吗？怎么刚刚没人反应？还是很远。还是远远。偏远。嘿、欸。嘿、欸。嘿、欸。空我去楼上一下，好，去楼上一下。好，孔尼基哇，孔尼基啊，哎，不对，现在应该是孔巴哇才对。你越来越远了。没有哎、欸，我麦克风没调错啊。没有，他现在正常了。哔哩啦哔哩啦啦，布里娜对贝鲁多。那你可嘞？婆婆妈妈叽里呱啦。让哈士团团变可爱。好了。拜拜。等下。第一次，因为你们的咒语反而变得更卡人了。哇哦！好了，就是咒语，咒语是希望你们变卡了。哦，看看你们做了什么好事。没有吧？我没有做什么吧？对啊，哎、欸，我好像忘了加 IP 耶、欸，可以忘了加十几次耶，可以再给我一次吗？上面有啊，你去麦克上面有。有吗？有吗？好，抱歉，听我解释，听不了了。我伺服器要叫哈基，萌，就写礼拜一不就好了？就写星期一啊，哈基礼拜一。哈基礼拜一是什么？哈基礼拜一讲的好像礼拜一要干嘛一样。对，那所以是巧克力礼拜二跟礼拜五吗？对。巧克力二五，然后哈基礼拜一。那团团礼拜三。跟之前跟团团会拍，我的伺服器就命名叫团团礼拜三。团团礼拜三，直白哦。原来是这样命名的。好像很会命名哦。现在很会哦。我还没开台。太开心了，不好意思，我开了，我也开了，我还在偷懒，我刚才去楼上提醒了，对，我还在聊得太嗨了，不好意思，要在楼上抱怨太开心了，忘记要开台，在抱怨什么？有八卦哦，八卦你们听过啦。哦，听过，不知道，原来是我们知道八卦吗？对，就是你们知道的八卦。那个八卦是不是就是那个巧克力拆错拆成你，然后 Moco 把他头折断那个八卦？哇哦，头折断了，我以为是把眼睛挖出来。变粗了的，他折对，他折断了。听起来干他怪怪哦。哇，这个好血腥的八卦啊！哎呦呀，妖修哦，妖修。今天呢，要来好好把自己家整理好。那我们等一下大概9:30的时候会来轮流介绍每个人。盖不完，那你就跟我们讲你们的盖不完。没有，你就跟我们介绍你的未完成品就好了。对，未完成品。这个就是没有，这个就是你出去玩的代价啊。
不然你，我跟你讲啦，那个你可以只盖两面，然后呢，就是我们从一个角度看是正常的，这样就好了。对，没有，我跟你讲，没有。我说你不可以再往前走了。好，我知道，样品屋的概念。你对对，你知道建筑师在做模型都是只做两面的。哦，就是做那个大家看得到的那一面，这样就好了啊。后面其实都很空，这样。我以为是那种那个纸板，有没有直接在前面？居然没有掉树苗，没掉树苗，太飞了吧？因为你没有念咒语啊，太飞弹了吧？要念什么咒语？可以请教一下。可以问团团啊，团团上次有听过咒语。对，我哈，有摸一摸揪的那种。对啊，我揪的那种啊。哎呦，好像很萌哎、欸！不好意思，我不知道你们讲什么哦。我绝对不会说。啊、不是我绝对不会说之后的某一个影片某节某刻会一直瞄来瞄去了。哎呀，结论对不对？我跟大家说，这个礼拜这个团团这次影片一定要看、啊。结论啦！铁粉一定会超感动。哦，结论哎呦！哎呦，真的假的？还不就是先第一波准备看影片？某 A 某 A 是不是？某 A 某 A， 结论啊，结论啊，对啊，结论。啊哎，赶快把结论拉下来。哎、欸，杜鱼淹不死啊，他会游泳哎、欸。哦，杜鱼淹不死哦。他追着我啊！你来，你厉害，你来，你来，我没有，你跟我讲，我是疑问，我不是吃，没有没有，我说酱油，他说你可以把他来，你来我家，不是啊，你可以把他给那个卡在陆地那里，他就会卡陆地卡到死啊。有个任务是要淹死他哎、欸，他可以，他不能淹死吧？他就淹不死啊。我觉得这像把鱼淹死。我有看到任务是把杜鱼淹死啊。哦。等下来，我等下来去逛一下。骂他。等下来去逛一下。三。放鱼上腌很久吧？会不会？他会不？他是一只鱼。他会捕鱼。那很合理。他是一条鱼。哎，小雨来看。是一条鱼，哪一条鱼？来看。在哪？我嘿。哎，不要动。好。好。哦。看到你了。哦，你看他，哎、哦欸，真的哎，有淹死度，有看到。他会游泳啊，就游到床上来了、啊。那你在上面把它堵起来了，不要让它游到水面上。你要用一个把它弄死。嗯，他真的会游泳哦，好屌、哦。交给你了。哎、人家是杜，人家什么鱼？他叫什么名字啊？忘记。杜鱼。他是什么鱼？他是杜鱼。他是章鱼还是什么鱼？是杜鱼啊。杜鱼、啊。你没看过杜鱼？书虫知道吗？你们知道？你们知道？我以为你们在讲什么吗？墨鱼对不对？对。不是的。啊！不啦！不是。你们可以假装我没有说吗？没有办法，来，请再重播一次啊！精彩重播。噼里啪啦碰，团团变可爱。你要怎么样？什么东西？你别想转移焦点。我听过的咒语。哦。而且这个咒语要350。哈？350？还要付费的？你说就是那种去那种女仆咖啡厅，然后你要叫她施魔法，要啊，350。啊。推不动。对。我好懂。你可以上去，她现在仇恨死我。说什么噼里啪啦碰变好吃？哦，你是要把她浇下去是不是？你好了解哦。对啊，你这么了解、啊，他敢咬你了，他敢咬你了，他敢咬你了。拜托，你照三餐去了是不是？他知道你有企图。哇，小雨你好猛哦、喔！小雨他游出来了，小雨他游出来了。在干嘛？我们在让杜鱼淹死啊！那他会游掉下去了，游上来了。啊，不对，不要中枢在这里，不行，好难，他会呼吸。再来找我。嗯、好啊。哎、欸，天啊，他会呼吸，话也太大了吧？画，不理我呢。啊？怎么了？没有爆了，东西爆了。什么东西爆了？他的搞爆了吧？搞爆了！搞爆了！搞爆了！我的搞爆了！爆了！爆了！你要负责任哦。那很痛哦。哈？怎么很痛？他会死了！他会死了！赢了！哇，小雨去领吧。
所以是小雨淹死的、欸、你怎么淹呢、啊也没做什么就死了，也没做什么就死了，他就这样子死了。哎、欸，小雨，莫名其妙死了。你要帮我把水捞掉哦，你的水。好，我等一下把它捞掉。就什么都不做就死了，真是蠢。突然有一天他就死掉了，他那边游游，然后就死了。然后呢，他就死了。然后就死了。然后有一天有一个渡鱼，然后他就死了。这是蠢好可怜的故事，真的是蠢，很励志的故事。蠢。蠢鱼，太蠢了！蠢，蠢，嗯，啊，又一只，白痴哦！来了，来报仇了，又一只了，完了，报仇了，两只，三只，哇！都谁蠢？我把牌子打掉，救！哇！哎、欸，好啦，他们在上面。哎、欸，还有一只在下面，我好怕、啊。真的？你就惊哎！我怕怕。哇！听说有人说我蠢是吧？我来报仇喽！西家，我帮你打死，我帮你打死。好好。西家带卷，全家人出动。对啊，要全家人一起死的概念。哎、欸，不是吧？又动在你的箱子里啊？什么东西？怪恐。他送了礼物给你了。对。人真好，你好。小说啊，打了小的来的老了，哈，打的小的来了老了，对，你很像在绕口令哎，不是，你要别撇出语病之外，这是什么意思啊？我不太懂、啊。没有，就是你打人家小孩，然后人家长辈就会来啊。对，对，然后你打完人家找。那个长辈就会来更老的，有没有？这种全家都来了。啊！你没帮我把水捞走，他爸他阿公就来了，这样。原来如此。对对对，是这样。哦，好神奇。对啊，之前就是打到那个墓碑里面的跳出来。啊！什么好可怕、哦？有啊，我也觉得听起来怪恐怖的。就从小打到大、啊。武侠小说都这样。对啊，武侠小说就是哦，吴家小辈可惜如命什么，然后这个他们家里面的族长就会出来。对，反正说虽然这个孩子对我来说没有用，但我不能让你挑衅我们家人。什么没有用？没有用，好怪哦、喔！人家很难过，大家都那种主角会惹到，都是那种纨绔子弟。对啊，我们家的孩子还轮不到你来教训。哦，懂懂懂懂懂。小雨很懂，小雨很懂。哦，我看最多武侠小说了。假的，难怪小雨可以马上 get。嗯，我是对不起，我完全不看书的。我们家是。你是说今年看的是那一本？对啊，没有，是去年我说好了要看八本，结果只看了一本，我看的是阿神的书呢。哎呦，我有看那个阿玛的猫咪的书，那很可爱。等一下，他那个确定是书吗？他不是就是一照片吗？还是要有书？哦，真的是书哦，真的是书哦。他里面就讲一些他的辛酸史什么的。哦，哎、欸，那拔屎拔尿啊。就是在讲猫咪的养猫辛苦这样子，哦，原来如此，哎、欸，所以是只有想养猫是不是？其实我的原本是想养的啦，哦，可是这里不行，对啊，我懂，我花懂，哎、欸、哎、欸、可是我觉得如果你带你们家那一只猫咪，感觉可以，乖哎、欸，它超乖的，超级乖的，我家那只超级乖，你在旁边呢，陌生人过去它也就是被拐走这样子。然后、啊喔，因为我家里有养狗嘛，啊，狗狗有时候猫冲、冲过去要抓猫的时候，猫咪人家应该是大毛，然后要跑到高处，人家要挥拳嘛，但不是，它直接倒地板上，然后躺着，然后炸毛。炸毛？对，它是躺着炸毛的，然后在炸毛炸躺着挥拳，好可爱哦、喔！它可不可以跟它玩吧？可是它是炸毛哦、喔，炸毛、喔，所以感觉又不知道是在玩还是怎样，就很不懂。太可爱了哇！在遇到熊的时候吗？我很害怕，可是我要先装死。我现在很生气，但我要你摸我。真不愧是傲娇猫。那我好生气，可是我不想动。我是很气啦，可是你看我的小肚子啦，多可爱！不要打我。但你还，我虽然很生气，但还是摸我一下好了啦。原谅你啦，摸一下，摸一下，来来来，摸一下，摸一下，摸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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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摸
摸哪摸哪摸什么头？哪个头？哎、欸欸，等一下等一下，那我问一下，所以岩浪你会这样吗？拜托，你看神仙都都在那边瞄半天，闭嘴！好了，爆料了，爆料了，在瞄的是瑶啦，在瞄的是瑶，好可怕。那个可以瞄吗？好可怕！瑶就瞄啦，喵，不要生气，瑶瑶不要生气，一定没有好吗？哪来的？哇哦！是在哇哦！哇哦！哇哦！你没有，爆料大会，没有。原来是爆炸，要爆炸，脸红了，脸红了。没有，就是没有，好吗？加油！我们说话啊，刚刚是谁啊？没有，可没有没有，你要说那是那个可能是我的妹妹到我的那个 DC 站号。呵，站妹，你怎么可以到人家站号啊？姐姐要是这样，对，这样有，据我所知，你好像没有妹妹是吧？有啊，我没有妹妹，你没有妹妹，快醒醒！没有，我跟你讲，这是个很长的故事哦。还有我们在以前小时候哦就分离了，直到五分钟前刚相认。五分钟前，好一相认还是导演电脑，真的不太好。他突然打电话过来说：“姐姐，我们相认了。”好好好，那可以借我一下你的电脑吗？好好好，这是演哪一出啦？不知道是哪一出的。那你可以让你妹讲一下话吗？对啊，我想听听。我有听她讲话。我妹现在很忙。讲一下，你可以加讲一下三二三。一句一句。不要一二三，你在哪里？你在哪里？你在哪里？快过来！你可以讲句话吗？哦，他对我说滚，然后抱歉，我回来了。这段到底是怎么了？好强哦！哎呦，烦了！我原本是啊，我现在不知道我怎么盖了你。不要，不要，怎么盖就一二三一二三就好了。就是被影响了。一二三一二三呢？我不要。人家就是一二三。什么万三啊？这个是形容词吗？这是形容词，超诡异。哎呦，这边好多蜘蛛哦，好恶哦，恶心。好多蜘蛛，还是好多蜘蛛，好多蜘蛛，不是一样吗？是。我觉得他们有人意图使我就是黑。啊！